到过一段话，吃饭这件事挺有意思的，一个人吃的时候不觉得有什么，一旦开始有人陪你一起吃了，再一个人吃饭的时候就会觉得孤单寂寞。你柔柔散着长发，懒懒卷在沙发，咖啡开一朵奶花，缓缓掌心融化，天色慢慢就暗了，厨房点亮了光，一天天习惯，一点点温暖炊烟晚饭。你蓬蓬乱着短发，轻轻拨着吉他，毛衣刚晒过阳光，暖暖让人心安，天色慢慢就暗了，时光却不消散，这就是你喜欢的浪漫。一点点喜欢，朋友圈虽然不是我发的，但是眼神和状态一下一番，简简单单一心一愿，问着你说晚安。如果你没有办法面对，就请让我去朝朝暮暮平平缓缓，天天都问你说。其实我也不懂了，如果去对别人好。以后这个位置只属于我。走啊，天色慢慢就暗了，我想我们应该冷静一段时间。这就是你喜欢的浪漫。我不会再掩饰脆弱，一点点你也不需要再假装坚强。我更不希望再看到你依然躲在角落里哭。茶一饭，简简单单一心，希望你不用再背负所有的压力。我想成为你的依靠。一生一世，朝朝暮暮，平平凡凡，天天一起吃饭，天天都问。